穿上套裝，機器式工作，沉悶化妝，何解遮蓋你臉龐？盼做富豪主角，用來換你公車作樂，不過失眠亦化妝。請掛起晚裝，揮去金標束縛，其實更多難得感覺由你發落，就似拍拖，無需高檔堂皇，只憑簡單釋放，令無味罐頭也變糖。來簡約地愛多80年，態度未曾改變。昨日新款，在明日膚淺，為何尚要眷戀爭先？贏得仰望，奪去了感覺，快樂也是幻覺。情人為你選的花，你也未管看。